给老公打电话放别的男生的声音。两个白条子二油货，挂了给他。不回来算了啊！啥事也不回来，你钓吧，你钓你鱼吧，挂了啊，没啥事，挂了。刺激！战果，不是吗？你弄啥鱼你？你看不出来吗？大黑鱼。啥大黑鱼？稍微出个钓鱼。你要去钓鱼，不准去！我跟你说，咋弄你都不准去。我不去，我搁家干啥？搁家干啥？你给我帮忙。我帮你屁！摘菜。我松手。不送啊，不准去！天天钓，天天钓，钓个没完没了了。这几个天荒去。不去。松手。松手。叫你去钓鱼，不回来，你看我咋整你？胆子大一点。喂。管回来了没有啊？你去多长时间了？回来不回来？两个白条子二油货，挂了给他。不回来算了啊！姐，爸爸你多少钱？啥事也不回来，你钓吧，你钓你鱼吧，挂了啊，没啥事，挂了。你不是不回来吗？你不是去钓鱼吗？你别笑。你弄啥呀你？你拿钱弄啥？我出来。人嘞？啥给你出来？谁呀？是哪人都给我出来啊！别干那见不到人的事儿。你找谁呀你？刚才那你给我打电话，旁边有个男说话是不是？哪有个男的说话？你听错了。我泼不死你。没有。出来。都没有人，你找啥子呀？没有人，没有人啊！我问你人谁？说不说？谁也没有啊！你听错了。声音哪来了？声音哪来了？哪有声音啊？哪有声音？他拿个板吊子，拿个二球货，我看他打那牛，我出来。别找了，都没人。出来天了的。没有人啊。人嘞？没有人，没有人，你叫他放那上，你吓死我了！哪个人嘞？给我解释一下，那声音哪来的？我问你啊，那个男的声音哪来的？那声音是我录的音啊。那个都是你录的音，我哪里录的音吧？我录的手机上人家男的音，不想叫你回来的吗？你看你正在钓鱼不回来。藏哪了？你给我录水找来。没有，你叫这放那。吓人！说出来让他们快点！这是我录的音，录的音的，要我瞧瞧。来，我叫你瞧瞧。录音嘞！我跟你说，张哥，你这个你不给我完美的解释，我劈了你！来，你看，来，你按一下。两个白条子二油货。这，滚！钓鱼。回来！我跟你说，你再去钓鱼，下回都是真的了。我跟你说，你说你钓了，下回都不是录音那简单的事了。我等死你！你等死你！回来！还钓不钓了？再钓，我跟你说，下回都是真的，不是录音的。你说这回是假驴啊？下回可弄个真驴毛了。那你不是必须的呀？再去钓鱼，我跟你说，下回戴个绿帽子戴你头上。你刚才我弄死你！我不钓。我走吧。这也差不多。